黄景瑜、张译常出演。为了你我愿意热爱整个世界番外篇，戏中喜魔幻世界引期待。根据唐家三少同名小说改编的，为了你我愿意热爱整个世界，汇集了众多观众喜爱的明星。而此次作为该剧番外篇男主角，超级英雄长公威的扮演者新生代演员黄景瑜会和在《鬼吹灯》里有着亮眼表现的英子、张译上的全新组合也格外引人注目。长公威与木子墨是唐家三少代表作《光之子》的男女主角，此次作为番外篇出现的两个角色，也为《光之子》的影视化埋下伏笔。谢谢观看，欢迎订阅。来了，让他走。好了，走了。